鲁豫有约一日行，彭于晏展示独家彭氏手冲咖啡。其实我觉得我也不是专业，就是反正你喜欢喝就行了。郑恺做客娱乐乐翻天，为新片提前半年进组训练。其实从半年前就开始训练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立新视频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鱼君臣。大家好，我是紫薇。节目的一开始，提醒大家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海博 TV 客户端来获取更多的音视频资讯哦。节目一上来呢，我们要关注到的就是在我们东南卫视热播的节目《鲁豫有约一日行》了。那今天晚上呢，就会请到一位特别的嘉宾，他是谁呢？他就是我们大家的男朋友彭于晏了。说起彭于晏，是刚刚拍摄完成了电影《紧急救援》，那这部电影呢，马上在春节期间就要和大家见面了。当然，这一次呢，彭于晏也是忙里偷闲和鲁豫约起了下午茶。说到下午茶，彭于晏还向鲁豫展示了他的独手绝活彭氏手冲咖啡。究竟这咖啡有什么特别之处呢？赶快来了解一下吧。今晚东南卫视《鲁豫有约一日行》第七季精彩继续。本期节目中，青年演员彭于晏做客《鲁豫有约》，带主持人鲁豫一同探班电影《紧急救援》路演活动，并分享电影拍摄中的幕后故事。我去年一整年都在船上，吊在指示灯上。其实我也没恐慌，但是一吊吊了三四十分钟的时候，我已经觉得天哪，我需要这么拼吗？此次在电影《紧急救援》中，彭于晏也是首次出演一位父亲的角色。一直以来不断挑战自我、尝试不同角色的彭于晏，也希望能够跳出舒适圈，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自己。我会去拍湄公河，或是说去拍不同类型的角色，就是因为我想要看看我不熟悉的领域是不是可以让我有不同的体验，这样我才会成长。努力工作、认真拍戏之余，彭于晏还经常在社交平台上分享自己的咖啡日常，喝咖啡也是他的一大爱好。这部深爱咖啡的彭于晏就向我们展示了他的独家彭氏手冲咖啡。需要多少度？91吧。来来来，我来帮您，这个我可以做。好好，来来，暖一下。其实我觉得我也不是专业，就是反正你喜欢喝就行了。对于喜爱美食的彭于晏来说，吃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而为了角色需要又不得不控制体重。在节目中，彭于晏就爆料自己曾经因戏减肥的经历。我之前拍有一部戏要减重，所以我就吃素了，吃了7-8个月，瘦了很多，就后来一吃奶制品的东西就全身过敏。人的身体会因为饮食而改变，但你吃习惯可能又好了。想要知道更多彭于晏的精彩爆料吗？敬请期待今晚21:13东南卫视为您奉上的《鲁豫有约一日行》吧。电视剧《新世界》正在热播中，近日该剧在上海举办了发布会，孙红雷、尹昉等一众主创亮相现场为该剧站台宣传。此次在剧中，孙红雷扮演的是一位有情有义的大哥金海，不知这个人物和生活中的孙红雷有没有什么相似之处呢？人物上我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生活中我对女孩是很好，也很吸引女孩的这种目光，比较招风，但是在这个戏里就不一样，所以人物是有很大的区别。这个大哥稍微有点委屈在这个和异性之间的沟通方面。对，我觉得他在这方面情感上很难表达自己，他有，但是他的表达方式和孙红雷肯定是不一样的。演员尹昉此番在剧中的表现也十分可圈可点，不过听说这演的过程是相当不易，虽然扮演的是警察，却是在戏里挨打最多的。挨了多少次，真的是受不了，70集至少70次吧。有付出就有收获，对于尹昉的表演，作为前辈的孙红雷谈起来也是不吝溢美之词。尹昉为了体验这个人物的那种，就是他那个女朋友被害，然后他就作为一个警察一直在追查这个凶手，就是每天晚上不能睡觉，很焦虑。然后他为了演出那种感觉，是面对一个就是疑似杀害他女朋友的一个凶手，他蹲着看着自己女朋友留在那个土地上那一滩血，他自己就拍他这个镜头，他就不断的这个蹲起，然后让自己缺氧，脑袋缺血。旁边干嘛呢？我们在旁边弄机位，旁边说怎么拍好看啊，怎么正聊着，我就听旁边，我就觉得一个庞然大物拍在地上，晕倒正面是，嘣，拍在地上就昏过去了，你知道吗？然后这个下巴和
总体四五分吧，还好，现在医美都不错，形象照旧。这就是我们的演员，这是银发，每天用最努力的办法，也是最近的办法，也是最笨的办法，让自己进入那个角色的状态。我觉得他非常棒。电视剧《远方的山楂树》昨天在上海举办发布会，导演孟亮携主演吴奇江、马黎亮相现场。该剧作为一部拥有厚重历史质感的知青题材电视剧，拍摄起来颇有难度。当天在现场，主演们就坦言，在接到剧本后，在理解和揣摩角色方面可是下了不少功夫。这个作品呢，讲知青年代，离我们有些久远，它像是在讲述我们父辈的生活。某些片段是我有印象的，但是绝大多数我都是通过我父母啊、家里长辈他们口中阐述得来的。这样的印象放在我身上，让我把它变为现实，其实是一件挺困难的事情。这个角色呢，是一个特别难演，让人觉得特别煎熬的一个作品。《远方的山楂树》于今晚开播，发布会上主创们就纷纷推荐起该剧来。剧中的人物有可能就是我们身边的这些人，因为描写的就是中国知青一代，所以我觉得最大的看点是我们完全展示了现在中国的脊梁知青的一代，我们也是仅此间向中国知青这一代致敬。近日由导演魏东雷执导的电影《我和爱情隔着闺蜜》在福州举办了开机仪式，导演魏东雷携演员田家达、万思佳等主演悉数到场。该电影讲述了青春都市中男女之间交错的情感故事。当天主演们就在现场分享了自己对角色的独特理解。大家好，我是演员万思佳，在戏里面扮演夏冰。这个角色是其实人随着年龄的增长，他的爱情会掺杂很多复杂的因素在里面。那我觉得夏冰这样一个角色就是这样的，他实际上是一个矛盾体，他很难遇到，因为前任的关系，他很难遇到一个真正能够让他产生爱情的这样的一个人。大家好，我是田家达，我在剧中演的是许泽阳。就是他可能自我的个性就是可能就像比方说我喜欢一个人，那我就真的会去喜欢他，但是如果我喜欢他喜欢我，我是不忍心去拒绝他，然后其实反而去伤害了他，那这一点可能女生可能会比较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角色其实对我来讲也是一个挑战。据悉该电影还将打破以往的传统电影模式，以全新的电影模式和观众们见面，不知有哪些大胆的尝试呢？因为现在的网络视频会比较火，所以我们就结合一个新的模式，这是做一个创新啊，分成很多段，就像可能我们的抖音啊，还有一些小的那个快视频什么的。乐翻天综合报道。接下来我们要说到这位艺人呢，有小猎豹的称号，那就是郑恺了。小猎豹郑恺呢，在2020年也是速度不减，成为了第一位入驻上海杜莎夫人蜡像馆的艺人，真的是可喜可贺。是的，说到速度啊，一直都跟郑恺有关，连拍摄电影都叫做极速超越，而且这一次很厉害哦，身兼多职，又是出品人又是演员，也是值得期待了。这一次呢，郑恺也是做客了我们娱乐乐翻天，接受我们的独家专访，来看一下。娱乐乐翻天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郑恺。近日，演员郑恺的蜡像揭幕仪式在上海举行，这不仅是他个人的首尊蜡像，也让他成为了2020年第一位入驻上海杜莎夫人蜡像馆的明星。当天活动结束，郑恺也接受了我们乐翻天的独家专访。专访现场，郑恺也和观众朋友们分享了看到自己蜡像那一刻的感受。我觉得啊，这个掌纹都一模一样，我觉得还是眼神吧。对，因为我觉得这个最难抓的肯定是眼神，没错。当我今天看到他的时候，我觉得连眼神都几乎一模一样，牙齿都那么整齐，对，还有胡子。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他还有一点点。那天我还有留了一点点的胡茬子啊，对对对，就是可能量了8个小时长出来的一点点，他们连这个都关注到了，真的很厉害。只是从蜡像的造型看来，郑恺并没有选择标志性或难度高的蜡像动作，这是为什么呢？这个造型也比较常经常出现，我们经常会在一些红毯活动上出现，然后这个 pose 也是我自己一个比较常出现的一个 pose， 所以说就想着第一个嘛，第一个蜡像就以这个
比较大家通常见到的样子去出现。除了蜡像的感受分享，最近郑恺一直忙着自己主演的新片《极速超越》拍摄工作。谈及这部影片，他也在现场和影迷们分享了电影可看的多个元素。它是一个喜剧青春怀旧运动有这么些元素的这么一个电影。这次郑恺在片中会扮演一名运动员角色，为了演好这个角色，他也是提前进行体能训练，争取让自己接近运动员体质。就是训练训练，其实从半年前就开始训练了一直训练到开机，然后到现在还是在拍摄中，还是不断的在保持这个训练量。值得一提的是，除了是影片主演外，郑恺也是影片的出品人。当天专访现场，郑恺也和我们透露了影片的强大阵容。演员方面，其实现在我还挺满意的有目前有李晨，有蓝心，有曹炳坤有李云瑞这些好朋友们都来支持和帮忙还有那个张蓉蓉，对，阵容方面我觉得挺不错的。然后故事方面也是我们经历了大概一年多的时间从零开始创作的。回首这一年的奋斗过程，郑恺坦言可以用积累两个字来形容。2019年我觉得是积累就是在调整和寻找新的突破，然后做更多的积累以便于2020年以后更好的爆发。新的一年即将到了，新年新气象，郑恺也是贴心为大家送上了祝福。春节就要到了又长一岁了，2020年了这个00后也都20岁了，所以都长大了要懂事祝你在2020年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棒棒的。乐翻天综合报道。广告之后，欢迎回到立新食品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鱼金晨。大家好，我是紫薇。下半节马上进入到福建春晚我来了的环节，本环节是由谢龙岗康阳旅游度假区赞助播出。2020年福建省春节联欢晚会呢，已经在福州海峡奥体中心录制完成，来自五湖四海的艺人们加入到这个大家庭，给大家带来一场视觉和听觉的盛宴哦。没错，这次的春晚可谓是星光熠熠，群星云集。那有一组艺人呢，也是特别的引人注目，他们就是来自台湾的刘增凯和姬天宇，两位可是相声演员。特别之处呢，他们是师徒组合。这一次呢，他们的节目叫做《师徒俏皮话》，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去后台来探班一下吧。特别今天了。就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我是姬天宇，我是刘增凯。他是我师傅，他是我徒弟。对，我们就直接入伙了，所以你跑了我前面，不能猜。那这样的，你这样的话呢？这样他送我了观众掌声，听不见。这两位正在紧张排练的相声演员，就是来自中国台湾的刘增凯和姬天宇，他们可是一对师徒呢。我很少跟我徒弟一块演出，到时候您看了就知道，每次永远他生活中台上都气我。对，基本上我跟我师傅不合作，咱们俩感情不好。对，没有，就是因为我跟我师傅，我们俩像是比较偏两套路，就是感觉风格不一样，年轻的，就虽然看起来年纪差不多不是，看起来年纪差很多。这虽然还没有开始表演，但从两人这幽默风趣的对话中，我们可以感受到他们的相声功力了。在这次的福建春晚舞台上，他们要给大家带来的节目就是相声《师徒俏皮话》。俏皮话这是一个传统段子，可是呢，形式上来说它不受时代限制。对，所以我们就按照传统的这个套路吧，把所有俏皮话全部都新编了。就等于融合了现在所有的时事流行的一些事情然后一些年轻人喜欢的东西也都放进去，然后再加上可以体现就师徒俩的一些感情嘛，就是我老逗着师傅玩就把这个感情的部分也就加进去，就很贴近生活的一个。而要将如今的新元素融入老段子中，刘增凯和姬天宇也是下了不少功夫。相声是以讽刺为他的生命灵魂，是，可是呢又考虑到这个节目是电视而且还是过年又要这个对全国播出，对，我们就想说在里边吧就多搁点这个正能量对，然后就是把正能量散播出去的一些内容放进这个过年的节目里会更好。对，所以修了很多稿，更能够表现出所谓的相声艺术吧，不仅仅是逗乐。
福建春晚的脚步日益临近，刘增凯和姬天宇依然还在细细打磨这个节目，他们一遍遍地排练着，只为给观众们带去最精彩的表演，也希望大家能从中更加了解相声这门传统艺术。期待大家都能很开心很欢乐。其实我还更希望一件事儿啊，我更希望是借由这次的这个在东南卫视春晚的演出呢，会有更多的女的相声演员能够加入。哎，对，因为其实应该说不管在台湾还是在大陆吧，就是在相声行里面女的相声演员特别特别的少，几乎是没怎么见到过，就希望号召更多女孩子能够加入，然后一块说相声，然后让这个相声这个艺术里面啊，这个男女稍微 balance 一点啊。那来在我来说吧，这我们这段叫师徒俏皮话嘛。哎，台上不管怎么斗，其实相声行里边这个师徒的情分或者规矩还是比较严啊，就希望大家能看到我们这个以师徒的身份啊，大家对这个传统艺术更加了解，也有更多的年轻人愿意来继承这个相声事业，就等于是传承这门艺术，是我们更希望看到的。就让我们一起期待即将于大年初一在东南卫视2020年福建省春节联欢晚会上表演的师徒俏皮话吧。乐翻天综合报道。欢迎来到立新食品娱乐显微镜环节，在这环节当中，只要您答对问题呢，就有机会获得大奖了。那昨天我们问题的正确答案呢，就是彭于晏了，恭喜一下呢幸运观众获得了由立新食品所提供的立新冻干大礼包。是的，今天娱乐显微镜的问题就是画面中的人是谁，登录我们的官方微博和微信，把正确答案告诉我们，就有机会呢获得立新食品提供的立新冻干大礼包。节目的最后提醒大家，想要获取更多的音视频资讯，就请登录以下网站或者手机下载海博 TV 客户端就可获取。好，今天节目就这样，明天同时间。